别吵，让他哭会儿吧，他可能累了。你帮他擦一下眼泪，我抱紧他。好，那我帮他擦一擦眼泪，你抱紧他。韩总你好，休息是为了走更长远的路，不管你未来的如何决定，我们浙江新闻网永远会听候您那只穿云箭。韩总加油。当你说莫忘世上古人多的时候，看得出你对社会底层的关系有趣。当你说我生在台湾，长在台湾，死在台湾，将来也会埋在台湾的时候，看得出你跟我们一样热爱台湾这块土地。当你说台湾安全，人民有权的时候，看得出你是一个爱国爱民的好领导人。当你说为了中华民国不惜一切粉身碎骨的时候，我决定跟你一起奋斗下去。民进党为了政党的权利利益，夺走了我们社会的公平与正义，是非颠倒。民进党，我们已经受够了温良恭俭让，不是对在政党，而是对在人民。我已经准备好了，让我们一起为我们中华民国与下一代继续奋斗下去。Hello， 好久不见，最近来的韩市长，永远的韩市长。很多人都还很期待您赶快复出，但是看到您这一阵子这样休养之后呢，整个气色变得更好，很替您高兴。那也替你的家人觉得很感到很温暖。哎，这个家庭的爸爸回来了，老公回来了。那我们继续坚持在这里，就像您所教导我们的，要我们继续为社稷、为百姓来努力。那我们会坚持继续守着，等待您回来，继续领导我们，继续往前迈进，继续来为人民服务。市长加油！最近看到你的照片，状态非常好，我们觉得很高兴，很希望往后的感恩之旅，我们可以持续的追随你，韩总，加油！我们一直都在，我们会永远的支持你，跟随你。